您好，欢迎收看这一节1700整点新闻。首先带您掌握这一起杀警案，发生在台南，有两位警员当时正在追查失窃的赃车，结果遭到通缉犯割喉身亡。目前警方正全力在追捕这名涉案的凶嫌。而就在刚刚下午3:40左右，台南市土城高中通报警方说，在校园的厕所这边发现疑似是嫌犯所骑乘的赃车。透过影片画面您可以看到哦，现在警方已经派人到现场来搜证了，小心翼翼从车上采集到嫌犯的指纹，而在机车的旁边还有嫌犯所丢弃的公事包、购物袋还有帽子等衣物，上面还存留有不少的血迹。疑似凶嫌犯案之后呢，躲到了学校图书馆厕所来换衣服，做简单的清洗来避人耳目。而警方现在已经调阅了监视器，持续扩大搜索当中。